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自归佛，当愿众生体解大道，发无上心；自归法，当愿众生深入经藏，智慧如海。僧当愿众生同理大众，一切无碍，何难胜咒。自归佛，当愿众生体解大道，发无上心；自归法，当愿众生深入经藏，智慧如海。自归僧，当愿众生同理大众，一切无碍，何难胜众。自归佛，当愿众生体解大道，发无上心；自归法，当愿众生深入经藏，智慧如海。自归僧，当愿众生同理大众，一切无碍，何难胜众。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识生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智亦无得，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以般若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梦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以般若波罗蜜多故。得罗三藐三菩提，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是大明咒，是无上咒，是无等等咒，能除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揭说咒曰：揭谛揭谛，般若揭谛。般若僧伽帝，菩提萨埵。诸佛正法众众尊，只至菩提我慧。我以所闻量，一切众生愿成佛。诸佛正法众众尊，只至菩提我慧。我以传法诸资量。为利众生愿成佛，诸佛正法众众尊，只至菩提我慧。我以资量，为利众生愿成佛。本座给列几位准备过，他也准备让我共文送。马律现在进行四百多，下届做得了国家才。
신다 첨부 니레 주베 자문다와 자친 주베 람마누르 용수 주베 네 두베 담베 주즈 마르메 제라드 람장 송랑 공라 다베 미 계산 타르바 주베 중우 주 제베 주베 타게 제베 세제 신인 남라 소데 강제 신대 수지 동카 방우도 리베 원주 제첩제 동아 덴베 다부 체주제 야와 엽세 숨바소와 잠베 노징 알라왕 주르시 로드 봄상 이시 두제다 덴진 갸신 주주 제베 파조 차나 베무로소와 하예게다 루다 뉴징게 부보다다 미게남다 조와 공게 자난 지잠 탐제게도 다게 추드도 탐지에게도 답이 주든도 那我们继续讲道德根本一直善知识 람지자와신이댐비수루스 大家已经学 学了不少或者学了很多菩提道次的广论已经学了很多年嘛比如说你的话二十年左右了是不是十五年十六年哦几乎都十年以上嘛对不对<笑>所以一个道的根本哦刚刚我们就一开始就道的开始 道的根本好像是一样的道的根本没有说道次第的根本一直上师没有这样的话对不对有这样的字吗有这样的说法吗好像没有对不对那道的根本有对不对我们就宗喀巴大师很强调的说道的根本一直上师 道德根本道德根本你念几次就好这用法这个字的用法是多么强大的这内涵是多么重要的你会体会到的这很重要狼藉造啊藏文里面狼藉造啊没有那个根本或者是那个基础的话没有地的话你怎么盖房子呀 我你分地都没有，我要盖一个高楼，101，我要盖101，可以吗？先要有一个地，对不对？那就是根本嘛，对不对？基础嘛。就是修道的人的话，那的根本就是，你们以为修道的根本是什么？我们自己好好的观察一下，道的根本，修行的根本，学习的那。 修行、修道，要解脱轮回，要得到一个好的结果、成就的话，它的根本、它的基础、它的来源是什么？你们好好的想一下。所以，宗喀巴大师很强调的说，热起来了一点，对不对？温暖嘛，对不对？<笑> 这个小一点可以的话可以这个太潮了对不对好这个放一点就可以了以及你们没来之前全部都开了把它所以那个道的根本是很重要的道的根本就是这样的呀道的基础道的来源道的开始
道的根本一样的。然后你要修菩提道次第广论的时候，那从思维暇满开始，那么就造心一点比去电力落起的就为人吧，依着善知之后，如何调理你自己，如何你的心调理或者什么修，如何修你的心，是不是这样？那是道的根本，一直善知识，这下面那个科判。哦，对对对，这个电力逻辑的就是出，那电力逻辑的就是出，这个分两个嘛，特别电力宁波两个制度，古多它宁波其他两边出分两个什么，狭满的，哦，然后第二个。哦，这第二个分，下士道、中士道、上士道，对不对？下士道开始说，你一开始就说侠马了，对不对？提到侠马，对不对？侠马的先人。哦。所以看这个刻判就你就知道了，到次第的开始是从。思维暇满开始，所以道的开始是一知善知识，道次第的开始是思维暇满开始的，由于它有这样的一个说法，这根据掌中解脱里面提到的，有时间的话看一下掌中解脱，然后那这次我们讲功德之本颂没有讲很多了，现在就是第一个偈颂而已啊，现在还在第一个偈子里面转来转去第一个偈颂第一个偈颂念一下再念一次，我们大家一起我来念，因为不一样嘛。一切功德之本具恩尊，如理一直是为道根本，善借此理多方精进心，功绩至诚一直起加持。这个九个字的比较藏文更靠近一点，九个字，藏文也是九个字，中文也是九个字，九个字。一切功德之本，然后具恩。然后这里写了诸佛写要写尊，这样三个内容，就是一切功德之本，就是功远天通远国的台巴讲，就是说你看功德善知识的功德，然后对善知识要有一个信心，功德跟信心连在一起的，就是说，一般来说的话，你看到那个的好处的话，你就喜欢这个，对不对？这个饭菜吃起来也感觉很好，吃下了以后身体也很好，的话你就喜不喜欢吃这个东西，对不对？是看到它的利益的话，你会有一个信心。所以善知识上师的利益或者是功德，那个功德你们找一下的话，这个字典里面有好像有十几个功德，功德
功德的定义是什么？功德，很多人说功德，恩德、福德、智德，有这样吗？对不对？那功德是什么意思呢？你这找的话，有很多很多意思。啊，有些人说是福德，不是功德；有些人说是福，功德是不是福？你们汉中文字里面大概这个功德的意思是什么？藏文里面的那个原点，原点。所以要我们有时候就说功德无量，这样说说。功德无量的那个功德是什么？一切功德之本，具恩尊所说的那个功德是什么？要分开呀，这些功德。然后，依功德上来，升起信心；依着恩德上来，升起那个恭敬。这菩提道次第里广论里面就提到这个客判里面有这个，远对通用国内第八讲了，各真通用国内魁拔讲了，就这个两个字。所以这里面所讲的功德就是，五道十地的功德，也可以这样说，也可以，增上生根决定生的功德，一个结果来说。功德，它的道，道的结，修行的一个结果，果位上来说的功德。功德有很多很多，一般来的话，不是功德的有吗？一切法是功德还是不是功德的？不是功德的法也有吗？功德，功德，字面的意思是什么？功是什么功？德是什么德？就这样。功德，功德。我之前的那个概念。对众生的。所以功德可以，查字典的话，一定有十几个功德的。这里写的就写说什么一般的那个知识本领啊、功能啊、优点这些，也是功德。特殊的才学。还有在智能上面的。对，有很多很多，对吧？我们学《释量论》的时候，但是我不通啊，也远在他们家通啊。《释量论》里面有这样的《释量论》，对，法称菩萨的《释量论》，这些无不通啊，也有点大大通啊。就刚提到，就是眼是看到那个瓶子的时候，那个无不，那无不就是你们就是事物，是不是？实物，事物，看到那个事物瓶子的时候，眼是看到那个瓶子的时候。同时看到了瓶子的所有的功德。瓶子的功德是什么呀？瓶子无上，瓶子 无上瓶是瓶子的功德呀。无常，瓶子的无常，瓶子的颜色，瓶子的形状，瓶子每时每刻那个变化等等等等，瓶子的所知，一切都是瓶子的功德，这样也有这样说法。你看这个角度来说的话，一切法是功德的，没有功德，我问的就是这个，所有法是功德呀。倒过来说的话，所有法是
那个刚刚就是，好跟坏，你们就这样分，对不对？好人跟坏人分，有好人里面分好人跟坏人，可以分吗？好人的定义是什么？坏人的定义是什么？我们是好人还是坏人？啊？一定是好人，对不对？好人的定义怎么定啊？以前大老师定那个台湾人的定义是你们定不出来，对不对？很难找，对不对？台湾人，名言二利而已，是不是？台湾人没有一个他的是台湾人的一个那独立的一个自信，对不对？台湾人怎么？现在藏族人来台湾住了很久，拿到台湾的居留证，也拿到台湾的护照也有很多，对不对？像我的话，拿到韩国的护照了。现在法律上是我是有，我也是一个包括韩国人啊，对不对？这些所有的看完之后，再定一下韩国，台湾人的定义的话，就定的难一点，正确的定的话，好人跟坏人要分的话，他看他的行为，对不对？行为，有时候行为好一点，对这个人行为坏一点，对他另一个人行为好一点，那就对他来说是坏人，对他来说是好人，对不对？那他本身是好人还是坏人呢？怎么定？没有对于一切人坏人坏的没有，对不对？那坏人没有吗？好人跟坏人的差别在哪里？所以，善知识讲善知识和善知识是佛有这样的，因为佛的作用在善知识上，善知识佛的作用是，广利众生，对不对？度众生，对不对？度众生，善知识也在度众生呀。佛在利，或者佛的功德或者佛的作用是传法，对不对？善知识也在传法呀。那传法的那个角度来说的话，善知识为什么不是佛呀？佛的话就是32行、80什么这个全部都要组起来是佛吗？反正你再好好的想一想，佛陀现在还在度众生吗？度我吗？我们的每个人，那我们周围的那个佛是谁呢？他也不是，他也不是，他也不是，这样的话，哪里剩下的一个佛在哪里？自己好好的观察的话，佛现在不是已经现在他在利众生。那众生里面也有我呀，我是众生的话，我不是没有成佛的话，众生跟佛怎么分呢？僧间的三界，心清净的话是佛，心不清净的话是众生，众生佛是根本的差别就是清净不清净，身口意清净的话是佛。身口意不清净的话，是众生，不是佛。然后，所以我们世间人很难相信这个问题。不要说佛，我们昨天、前天，我就连续的提到，就是说，
下一个不是真正的存在吗？看电视有那些时候这样经常的，死了以后一切都没有了，这样说，死了以后一切都没有吗？不知道，现在说不知道了。那下一个辈子没有吗？有证据呢，看到了没有？眼睛里面看到了，那怎么看到的？有转世的，所以，哦，是转世吗？我听到法王说，法王自己也觉得不是一世达赖喇嘛的那个心事中留下来的，他也这样提到，他也感觉到，可是心事，对不对？我们是一世、二世、三世、是三世、是四世达赖喇嘛，好像是那心的续留，好像是一个一样，对不对？法王就觉得说，第三世、十三世达赖喇嘛跟我一定有特别的一个因缘，但他的心事跟我的心事是一个事，好像不是这样啊。法王也曾经说过这样的一句话。对，小时候对吧？对不对？说小时候的记忆力跟长大了以后，他的记忆力就不一样。基本小时候记得，长大了以后就不记得了。光用这个例子来可以判断前世跟后世有吗？100%有吗？这100%有吗？对前世跟后世的定解有吗？没有到定解，要到定解要需要什么？还走一段是不是？怎么走？听闻思维，找下一个例子。参考，对。这什么东西在？研究了30年，那结果是什么？确实有转世，是吗？佛陀说了，那些印度的成就者，大师们也说了，是说了，他们所说的。那自己看一下，他们所说的是正确还是不是正确？要我们现在的问题就是，经书里面论点里面有不有不是这个问题？经书里面所有就多讲是前世后世，增上生决定生生，全部都有的，书里面是有的。自己脑筋里面有不有？我们就问你这个，你真正相信前世后世吗？这个问题，刚刚说没有那个定解，对不对？书里面已经定好了，它的定义有了，那我们脑筋里面没有那个定义，对不对？那这里面的这个要装进去脑筋里面，自己要有一个正确的一个见解。定解，为什么没有呢？那他的那个障碍，
因为什么还没有展现出一个正确的一个见解呢？定解呀，定解。问题是这个嘛，对不对？佛经里面全部都有了，听了也不少了嘛，都听遍了，是不是？什么听？听到了很多次，很多次，但自己，我就是文思文会是有的，那思会的那个基础没有，我们现在，东西的话是跟别人借的，不是自己的东西一样，要自己要有一个东西呀，手里面拿着一个可靠的一个。所以，自己觉得前世是实有吗？实实当当的有存在吗？这真的存在吗？当你知道这个时候，你对今生的那个执着会放下一点。我们还没把那个中文里面就是放下这个两个字，有好的。怎么放下？这样就放下了嘛？放下的一种，怎么放？放得下吗？放不下嘛，对不对？因为什么呢？对前后是认识的不够，认识的不够呀。当你真正的前后是认识的好。今世的贪着会放下来的，就说这样一个，你要留在这里的话，你会很这个也要那个也要，对不对？也要的多越来越多，对不对？你要明天要离开这里。要走一个很远很远的地方，对不对？再也不回来了，对不对？那这个也不要，那个也不要了，对不对？你要吗？我就给你。这些要都除掉，对不对？要走了，对不对？要打包了，对不对？要准备可以拿得到东西就拿，对不对？同样的呀。那我们就心里，脑筋里面好像前世后有意。心里面好像前世后没有一样，没有一样的，就是说没有一个定念那个定解，思会那个是，思维得到的那个智慧，用思维来得到的那个智慧，我们就心理学里面叫做就说比量。结巴怎么死，比量，量，所以呢，我就这样的方法来讲一下，刚刚我们念的时候。几乎用的这些是你们汉传的以前用的，对不对？汉传的念起来的时候，比较，比较什么？接受时候比较方便一点，是吗？这样可以说吗？你们以前用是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念过了很多次，对不对？无上甚深微妙法也念过了很多次，对不对？心经也念过了很多次，对不对？那什么，自归依佛，当愿众生，体解大道，发无上心，这些也念到了很多次，对不对？这些里面所讲的内涵，跟我们现在学菩提道紫微广律里面内涵，哪里有相违啊？有相违吗？都在连在一起，这自己不知道的话，就好像是这说的一个问题，对吧？说了一个
其他的地方好像没有，一个内容上所说的。当你了解的话，这个两个都一样啊。汉传跟我们说是汉传、藏传、什么南传，有很多传嘛，对不对？南传、北传、汉传、藏传。传的过程当中又分那个文化呀、那个民族呀，这是有的，但内容上来讲的话没有差别，是一样的。佛所说的那些东西，佛所说的那些东西，用语言来表达的时候，中文来表达，汉文来表达，藏文来表达，表达的方式是不一样的。在内涵，内容上面来讲的话是一样的，不分什么南传北传，一样的，是说全部都是佛所说的。那佛所说的这些一切法的那个要点是什么？就用菩提道次第广论的那个理路来讲的话，就是它就分两个。我们说目标或者是目的，分两个，目标目的，暂时的目标跟究竟的目标，这可以这样说嘛，对不对？暂时一是暂时的一个目标目的跟究竟的一个目标目的，先分两个。那暂时的那个目标目的也要分两个，今世的暂时的今世的一个目标跟来世的一个目标，那究竟的目标也分两个，解脱跟成佛，这样分也可以，或者是这样说也可以。我们经常说离苦得乐，离苦得乐，这样的离苦得乐，离苦得乐。藏文里面讲的话，调啊对，动也没对，是一样四个字，调啊对，调对，动没对，对，四个字超过了，反正就是调啊对，动也没对，离苦得乐。法王经常提到，就是一切众生。是离苦得乐，是不是离苦得乐？一切众生为利，是不是离苦得乐？对我们自己来说，也是要得到一个圆满的一个快乐，不要那个痛苦，不要一切痛苦，要一个圆满的一个快乐乐。离苦得乐，三界他们在调和对话的同名的，这个很重要呀。这个，我们就听到了这个很多，但觉得这个好像是一个平常听到的一个，他的那个背后的那个是什么内容，我们不注意。有时候离苦得乐这个很重要。什么叫他们在调和对话的同名对吧？从别其实这一个逻辑呀。什么叫他们这是一切众生离苦得乐一样的缘故，一样的缘故，一样的缘故。我要幸福，他人也要幸福呀。我为什么要得到一个快乐，一个幸福呢？因为我愿意得，这没有什么其他理论，对不对？那他也一样呀，他也要一个幸福，他也要一个快乐呀。这上面来讲的话，是一切众生是平等的，就是这样说。生在人间、出生间是有差别的，但一切众生是平等的。什么叫他们在调和对？同样的把念巴斯。这个逻辑上展出来的慈悲心是真正的慈悲心。一个不分开的一个慈悲心，我要快乐，他也要快乐，所以他快乐，我他
他得到快乐，要愿得他得，愿他得到快乐的那个就是，慈心、悲心这样分嘛。讲报德应间是慈心，你们有这样，我们有这样的一个说法嘛，对吧？同同过同乐，同苦同乐，有这样的说法吗？以前的汉字里面有，好像同苦。哦，嗯，你们用的少一点，好像在他那里用“同苦同乐”，就是同苦同乐。同苦，受苦的时候一起受苦；快乐的时候也一起快乐。同苦同乐，有这样的一个说法，对，“同苦同乐”，就他们就是从苦的那个角度来，就是悲心。从乐的那个角度来发心的话，就是慈心。慈心跟悲心是，修菩提心的时候那个七因，七因七个因，七因。提到这个就这个说也可以。凭着我们说七因果，说的时候六个因。最后那个七个是菩提心是结果，这样说对不对？但三世达赖喇嘛所讲的那里面，因是七个，用这名啊，对，对，因是七个，结果那不是菩提心，结果好像是成佛是结果。七因果说有了两种说法。我以前三世达赖喇嘛的那个《兰日思绪》嘛，他所写的那个《兰日思绪》嘛，经什么？《兰日思绪》嘛，《舍利吉扬绪》，《思绪》嘛，三世达赖喇嘛苏那么家族所写的那个《菩提道次第广论》的一个著，就它里面讲的就是那个。知母道菩提心是因，什么的因呢？是成佛的因。我们平常说七因果是六个是因，结果是菩提心，这样子也经常说的时候就是这样提的。但三世达赖喇嘛就提到这样一个，就这有两种说法，就知道了就可以了。那个慈悲心，有慈心的话有悲心，这样的慈心悲心这样讲，就是得乐就是慈心，离苦就是悲心的一个状态，他的心的状态。所以因为离苦得乐的缘故，现在他们就调对东西都不错，从不应葬身，我们对一切众生要发一个慈悲心。法王经常就这样一个，这个很重要，就这样说，因为他是我的朋友，或者是因为他是我的亲人，因为他是我的我的儿子，这个的缘，这因为是这样的一个缘故，来发慈心悲心的。这个慈心悲心是，有烦恼的慈心悲心一样，它是不是一个真正的慈心悲心一样？因为他是离苦得乐，我也是离苦得乐，所以我要他。对他好一点，他也离苦得乐，这样去想的话，是慈心跟悲心。那个慈心跟悲心那个升起的那个因缘不一样。我们的身心里面的慈心悲心是好像都通通都有那个烦恼的那个烦恼的啊。
烦恼就是藏文里面的牛木的 jebas， 就是跟烦恼一起困在一起，不是清净的一个慈悲心。真正的慈悲心是一个用于要透过一个真正的一个理路来展现出的。当你看到离苦得乐的那个问题的离苦得乐的那个要点的时候，对自己儿子也好，不是自己的儿子也好，对谁都这个理由是有的，对不对？所以这样的理路来去发一个慈悲心的话，这是真正的慈悲心。慈悲心就这要这样分的，法王这样说的。然后刚刚就是暂时的那个目标跟究竟的目标这样，或者是暂时的乐跟究竟的乐，可以这样聊一下。暂时的快乐分两个，今世的快乐跟来世的快乐。究竟的快乐也分两个，解脱跟成佛。所以快乐乐分了四个嘛，对不对？今世的乐快乐，来世的快乐，解脱的快乐，成佛的快乐。那解脱跟成佛也算快乐，我们就这样的点完。快乐分四个，那今世的快乐，得到今世的快乐的那些方法，为了今世的快乐是他的目标，目标放在今世的快乐，然后你用办法来得到这个追求这个的时候，这些通通，所有这些办法，我们就用着到此地的广，此地广那个广，菩提道次第广论的那个见解来说的话，他们不算一个法。真正法就是从来世的快乐的那个方法是法，今世的方法的那个我们不用学，我们大家都在追求这个，对不对？各有各的那个办法，对不对？今世快乐啊，赚钱比较会快乐吗？或是用什么办法把今世的快乐，我们就说得出来说不出来而已，就全部都在，人也是，畜生也是，全部都追求今世的快乐，今世的快乐啊，今世快乐。为了今世的快乐，不一定要学佛法，学佛法，今世的快乐会更快乐一点，对不对？学佛法的话，对今世的快乐有帮助，是一定的。但得到今世的快乐不一定要学佛法，不要信佛，那不一定要信佛法，对不对？这样一定要信佛法，要学佛法的话，那他信他教的那些基督教呀、外道呀，就说今世快乐没有吗？他们，他们不快乐吗？现在告诉他，对不对？这三句经、四句经也可以用在这个上面。所以为了今世的快乐所作所为，我们不叫它法，是一个法，办法是一个办法，但我们就不把它称为法这个字里面，它我们就是说它不是，是一个法，是它，但那个藏文里面就是提到的时候，就是说确的几点法跟世间，你们有这样说吗？法世间确的几点咔咔嗦嗦的，就是法跟世间是个别个别的，这样说
你要走那个实践的路上的话，就没有办法走那个法的那个方向。你要走法的那个方向的话，你要就抛弃世间的那些东西，去到今天看看说说这样，有这样的说法，对不对？你们看找一下这个。然后帕布瓜仁波切，就是我就提到的，我以为这个全部都是功德之本颂的一个，就是这个印出来看的时候，就是有六十页，六十二，就是帕布瓜仁波切在讲功德之本颂的时候，他的弟子们把它记下来的。这个也蛮好的，这一看的话，就这里面提到，就是我前几天跟你们说的那个，就是提到这个，就是这个，就是说，一般来说的话，善知识要具足十个条件，但现在十个条件全部具足的上师很难找了，对不对？为什么很难找呀？因为自己条件不够呀，对不对？自己条件够够的话，他互相弟子跟上师是互相关待，对不对？依赖的，对不对？对，所以你有进步的话，你会找到更好的老师呀，对不对？你的成就，你是你的那个你的那个叫什么？你的那个啊？条件，你的能力或者是你的什么？你所接受到的接受可以接受到的那个你的力量是一个小学的一个程度的话，你根本没有接受到大学的那些教授，对不对？你的那个不够，对不对？你慢慢的学习来，老师也慢慢的会这样出会展现出来。互相关待，互相依赖的缘故呀。所以菩提道次第广度略也提到这个，真正的佛展现在你的面前，你也不会相信他是佛。提到了没有？有没有？三界问世尊的那个十个条件全部都足在具足的一个很好的上师在你面前。你自己没有这个条件的话，你就看不出来。你会他那里有点问题，他那里有点问题，就会这样觉得。广论里面提到呀，要看吗？要澄清吗？我们已经辩论的时候，辩，他就不承认嘛，对不对？去家里拿本子来给你看，这样。有一个老和尚，我。还记得清楚，他变那个绿的时候，他就不承认。他说没有，我说有。他说一个说回答说，他说没有。变金的他说有。那个老和尚，他们在那瞅了瞅了，他就不行，他去拿他自己房间拿了，我来看他，这里有没有看好？我看这样说，就这样变过来。透过闻的过程来记在心脑筋里面，跟透过辩经记在脑筋里面不一样呀。闻的话很容易忘记的，透过辩经或者是你们现在研讨，对不对？透过研讨记在脑筋里面的话，它会留得长一点，不一样呀，记忆力不一样呀。
然后就这样一说也可以啊。现在很多老人他就得了一个这个病的名字是自己的名字也不清楚了。失智，失智，这些问题是从哪里来的呢？在外到了外国以后知道这有这样的病，以前不知道。你多动脑筋，多思维，学佛法的话，你再老也不会得这个病。一定吗？这个可靠吗？这个理论不一定吗？学佛法里面有这个得到这个病的有吗？有吗？啊，那他学的不好，他是表面上学的，真正没学，真正学的话他不会这样的，真正要动脑筋。得这个病的呀，他也上过学呀，他也。大学毕业了呀，那里面要想的跟佛法没有关系的呢，想太多了就没有帮助。跟佛法有关系的那些，那文思修这样的修法来想想的话，一定会没有不会得这些病的。就是我的见解了，对不对？先看一下。你们说这样，还有那象棋啊等等，这也会减少这个病，这是不是这样说？是不是？说，来打麻将呀，打下棋呀，这些有这样的话，都会帮助你不会得那个病的。痴呆病，痴呆是不是？痴迷着的，韩国做棋，痴迷。失智症，失明，就韩国就他的表达时候，他们就是脑筋里面进去了那个我们小时候写的时候那个擦的那个叫什么？擦笔擦。橡皮。这个脑筋里面进去了，这样，全部都擦掉了。他们就这样表达，머리속에지우개들어갔다也这样，他们就这样说，脑筋里面有擦笔，橡皮擦，所以你所记的那些全部都擦掉了，就记不清楚了。他们就这样表达方式不一样，好像就是这样，所以我就是提到，就是透过那个辩经的过程来记的话，记得很深厚，10年20年也不好像不会忘。这样，像昨天前天一样的事情一样。所以我们学的那个辩经好像有用一样的，辩经，透过辩经。然后所以呢刚刚就是这样，今世的快乐放在目标上，然后追求这个的办法，所有办法，今世的快乐放在你的目标，然后你去做生意也可以，去做工作也可以，然后你去修法也一样，你闭关也一样，学佛也一样，全部都，我们就把它不包括在法里面，不算这些全部都，我们就不称为它是修佛法修行。所以因为这样的缘故，就下巴曲就是不是也提到了嘛，文殊菩萨金口对萨迦班智达所说的离四执着里面所讲的第一个，就是
不离今生的执着的话，就不是一个修行者，或者是修法者。修行者不是修行者，就是说不是法，你修的不是法，就是你所学的所修的不算法。因为法是从哪里开始呢？是来世的快乐放在你的目标上，你念经也好，绕塔也好，学佛也好，打坐也好，这些办法，所有的办法，你就算法了。什么法呢？得来世的快乐的一个办法，得来世的快乐的一个办法，所以是法。你把今世的快乐放在主要的目标上的话，那些所作所为就不算法。所以说法跟世间是个别个别的。世间就是今世，为了今世所作所为全部都不是法，个别这是世间。那法呢是什么呢？是为了来世的一个快乐的放在目标上，然后追求这个来世的快乐。来世的快乐什么呢？来世的快乐就是你不落三恶趣，你来生出生的话快乐吗？出生的话有都，就《掌中解脱》里面提到的，现在我们在人间，两个人这样说话看经，明年或者是后年，也许这里长了一个角，两只手又不能再走，像牛一样住一样，牛也会，也许可能呀，它不一定不可能，它不是不可能的呀。今世跟来世，我们觉得是好像很远远的，它很近。他说，就是你的那个，这个什么，呼吸断了就是来世了。呼吸不出来的话，就很容易很那这个无常嘛，对无常。所以就是《掌中解脱》里面就是提到了这样的，看这组哦，有点。来世都很久很久以后，都不是那个事情。明天也有可能性，后天也有可能性，一个礼拜后也有可能性，一个月后也有可能性。随时随刻会他会找你的，他是随时随刻会找你的，他不会。你一个人不要，其他的他不会这样分的，没有意外的。所有人都是有死有生的话会有死，对不对？周遍吗？有生的话有死吗？周遍，佛陀也有死吗？以他的实现来讲是有的。实现来讲的话，我们要加一个有生，就是烦恼跟业所生的话一定会死的。一般生的话不一定死呀，佛超过死那个地位。涅槃是什么？你有涅槃的话佛就死了，是不是？往生是不是？一般来说的话，涅槃是就是他的佛陀涅槃日是就是佛走的那天，这所讲的，这个我们反复的角度来说，三界两个有米大，就是佛呢
没有那个生死，生死的超过是生死的，超变超过，超越，嗯。所以很多问题都在，这样我们就分的时候有点，难处，对不对？佛涅槃，这是就是，有部跟经部的角度来说，间接来说所说的，就是说，佛。化身佛跟报身佛、法身佛，佛有分很多嘛，对不对？对。三身或者是四身，分很多很多。说我们所在历史上所说的那个，我们所看到的那个，《佛陀传》，是小乘的渐渐的角度来塑造。他那里面所讲的那些，不是佛的全部。我们认为佛的，不是佛的全部。那小乘的或者是那故事里面所讲的，刚一生不是佛，对不对？一般人一样，一般的一个王子一样生命。长得也有特别，但特别，他生的时候就，你们一般的话讲的话，佛陀生的时候，一般的小孩一样跟妈妈那里面生出来了吗？从这里生出来的，相信吗？不相信。不相信了吧？对对。佛一生出来，他就走了七步吗？天上天下什么？无我对独尊，这是什么意思呢？我最厉害，佛就一生出来就说我最厉害，这个像个话吗？这样问的话，我好好想一想。2200年，2500年，3000年左右，这些种的，宗喀巴大师的传世里面说一下，宗喀巴大师从这里成长出来，这叫什么？中间的那个，胸把，这是胸把，是不是？这像打开门一样这样，宗喀巴大师就出来了吗？这样。所以一般的我们的反复的那个想法来讲的话，他一样，我们生哪里生，他也这里生的，没有什么特别的。那当时印度的那些他们要把它称为一个伟大，所以跟这讲说的，他这样的，一个讲法嘛，他的伟大的一个，他不一般人不一样，他就要告诉一。要传达一个他的一个要点，对不对？因为这样所说的话，他自己的那个见解里面也有相违的，对不对？小乘的那些佛涅槃之后什么都没有，这样好像这样讲，涅槃有若涅槃有两个嘛？什么？有余涅槃跟无余涅槃，余涅槃、无余涅槃，韩国一样嘛。有余涅槃跟无余涅槃，对不对？有余涅槃、无余涅槃。当佛陀无余涅槃的时候，就佛没有了，对不对？不存在了，对不对？不存在吗？这完全消失了吗？这是我们有吗？有，我们要看看他们的一切有
一切有部，或是经部，他们怎么认为的？他们的见解是什么？要看那些书的。所以，我们说小乘跟大乘，大乘分两个，菩萨乘跟金刚乘这样乘分吗？巴拉米僧、金刚僧，波罗僧跟金刚乘，波罗乘，金大乘啊，波罗乘，金刚乘，这样大乘分两个嘛，对不对？那他们三个的小乘的见解，佛的整个见解，波罗乘的对佛的一个人见解，金刚经的佛的见解不一样。小乘的呢所讲的好像是一般的历史上的一个佛一样，但它里面有很多很多部分，我们就用仔细的跟他们，刚刚我说佛真正的从智力生了吗？走了七个吗？一步一步就开花，这些怎么解释？要好多问一下，就跟他们问，那小乘的他们问一下他们，他们怎么说这些？怎么回答？对呀，这是真正的还是一个说法而已？所以这样问的话，所以刚刚说那个涅槃就走到那个了。我们用大乘的那个见解来讲的话，佛就是那个律悉四马，超过四个马，是不是四魔？四魔是什么？烦恼魔、欲魔、烦死魔，对不对？佛没有死呀，他不会死，就是超过他就没有，就是有生有死，就是这个生，就是烦恼跟业所生来的话，像我们一样，一定会死的，一定会死吗？现在科学家也研究，我们现在可以活到100年嘛，对不对？那以后可以活到120年、50年、200，他们要把，他们研究很多，可以成功吗？可以达到这个目标吗？人不会死的那个。有些很多富有的人，他们有很多金钱嘛，他们得了治不了的病的时候，他们临死之前都进那个冰箱里面，放在冰箱里面，有以后有医疗呀什么什么好的时候，再把我的这个金钱来把治我，有这样的，那这些想法是对的，好奇怪。这世上有很多奇奇怪怪的事情，是人很想继续活下去。对呀，继续活下去，对不对？要继续活下去。有些人说活着没有什么意义，干脆一段一两遍吧，节育，我去节育的时候，你们这。有做个门了嘛，对不对？有时候容易掉下去，有些韩国人也，有些人就火车来了，他就一了百了，他这样说，一了百了，这算了，就很容易了。有些人像活的也100、200岁，要是你肯。不一样嘛，很多，就是这样，有很多。那我讲过了吧？韩国是，
啊？啊，韩国自杀最多的国家是现在是韩国，一天自杀的人好像四五十左右，就每个小时都自杀两三个人，他们这样。很厉害哦，这个呵呵同学，个人自杀也有，一群一起自杀也有，这样，就这个问题呢，就是有很多很多理由，像他们怎么来的那个，他侠满的那个人生的那个难尊贵难得的那个不知道的是怎么来的，他们不知道，然后。死了以后什么都没有，这个境界，一般了啊，一了百了，就什么都没有了，什么都解决了，这样的想法，就他们就自杀，他杀，自然杀有吗？自然死，对不对？对。假言杀，那韩语的话就是自然杀，这样说，自杀假杀，他杀就是，他杀，假言杀，杀就是词就是这样用的，所以你们以中文是一样用的，有时候。用的不一样啊我听到他们说他们用的汉字是以前用过的，他们现在还在用，大陆呀台湾呀他们是说以前用的那些好像不用的地方也有，这样他们这样说认为，我不知道，就反正就这样，刚刚说同苦同乐你们这样不说对不对，韩国就一般了，懂不懂呢？就知道了，他们全部都懂不懂呢？同床异梦，睡在一个同一个床上，做不同的梦。同床异梦，哈哈哈哈哈，一样，有很多这样的人，所以我觉得学韩语、学中文也有帮助，他们互相帮助。虽然我人在韩国，但是。每次都在发音有一点不一样，对不对？就几乎一样，所以就是有时候就说韩语的时候，那个中文的发音在里面，我韩语的发音有点就不像韩国人一样，有时候他有障碍，这样，有时候有帮助，有时候有他发音上面来讲的话。好像一个中国人说韩语一样，有时候的发音里面，他就以前那个习惯了嘛，他的那个发音，中文的，所以他有这样的，所以呢，就是我。就是要所讲的，就是我们是离苦得乐，快乐分，暂时的快乐跟究竟的快乐，暂时快乐吗？我们刚刚讲，暂时对吧？暂时，一时的快乐也可以这样说吧。现前的，现前，一时，不是这一生，暂时的快乐跟究竟的快乐，暂时的快乐分今世的快乐跟来世的快乐，究竟的快乐分解脱的快乐成佛的快乐，快乐有四个了，对不对？那有四个快乐的话，追求四个快乐的方法也不一样，对不对？今世的快乐放在主要的目标上，然后追求他的所作所为，就佛法里面不算他是法，
它叫世间，我们就说世间，所以世间人。你们一般来说，世间跟我们好像出家人不是世间人一样，说对不对？他的头光了，穿着不一样的，也是世间人呀。我是世间人还是出世间人？觉得啊？你们跟我们讲那个比起来，好像是你们是世间，我们是出世间，对不对？但从一个另一个角度来讲的话，我们所有都是世间的，那世间的人呀，世间，不是出世间。嗯，世间跟出世间好像，理解的话有两种，一个就是出家的话出世间，不出家在家人是世间，这样的一个说法。这个角度来说的话，我们是出世间，你们是世间人，对不对？但另一个角度来讲的话，见道五道里面的见道。见到以下的全部都是世间，见到以上的全部都是出世间。按照这个角度来讲，我们所有都是世间里面的，我们是世间的。这是第二个。然后第三个世间跟出世间呢，刚刚所讲的，世间跟法，造你却的几天。世间跟法是个别个别的，却能今天卡卡索索这次，就是说，为了今生的快乐，放在今世的快乐放在主要的目标上，为了今世的快乐追求，你追求做什么都所作所为，全部都是世间。就这样说，这个里面呢，都包括了不小心的话，我们也。不小心的为了今世的快乐去追求的话，外面上表现的什么态度不重要，里面看里面你的那个心态把自己的今世看待很重要，然后为了追求今世的快乐也要解释的话，今世的快乐说啊，今世我要快乐快乐，不是这样的话，为了今世的名称，为了今世的健康，为了今世的什么什么，有很多嘛，对不对？富有呀，什么什么什么等等等等等，这些放在主要的那个目标上，然后你追求的话，做什么都，包括学佛法、修行、打坐什么什么、念咒什么什么，全部都，身口意所作所为，全部都。叫它，我们叫它世间，不叫法。这不是法，这不可以叫，这叫是一个办法，是一个一般广的那个角度来说的，所知全部都是法，都那个角度是法，是不是？世间法分两种的时候，它不算法，它不值得叫法。它是世间，它是所有世间人做的，不包括我们人类，出生也在做这个呀。出生也为了今世的太阳，吃的穿的呀，什么什么，热的时候去暖的那个冷的地方去，太冷的时候他去热的那个地方，肚子饿的时候吃饭，你吃多的话他就这样睡觉一样呀。人跟出生有什么人？就长得不一样，表达不一样，一样呀，心态上讲的，它全部都是世间，包括在世间。但人的这个脑筋，出生想不到的、做不到的，我们这个脑筋有这个功能，所以啊，这个功能要用在一个好的地方，要看广一点的广，看远一点，不要看今生，看远一点来世，来世是一定存在的。法王就有很多理由说，存在不存在两种里面看的话，不存在的理由好像没有。你问为什么不存在来世呢？问的话，好像我不相信，只有这个理由而已。怎么看也看不出来，好像不相信，只有这个理由。
那你不相信等于 不存在吗？对不对？ 不相信的话一定是不存在吗？这样问的话不一定。那为什么不存在呢？这样再问的话就 没话说了，对不对？反而来世存在那个上面有很多逻辑啊，有很多证据啊，对不对？所以一定存在啊，没有不存在的理由呀，是等于存在了呀。那不管这些东西，只观今世的那个快乐目标去做的那这是对的吗？这样观察呀，这怎么思维？你们我前几天问你怎么思维，就我继续讲的那些就思维的方法呀，就这样思维呀，这怎么样？这个怎么样？看书呀，他说什么？你好好的多注意一点，多观察一点，就是思维的办法呀。然后我们用的是，这下课以后再讲，三句行、四句行、相闻、同意，这四个用的嘛。还有佛经里面说的那个四个理路很重要，去你个什么？对为什么？去你个什么？瞧起为什么？对为什么？特为什么？就是自然的理路，是不是？日本好像是。法性理啊，四理，就是自然理，是不是？第一个叫什么？自性理，去你个什么？法性理啊，第一个就是法性理，去你个什么？第二个就是，巧起别什么？就是作用理，作用正理，那法性正理，作用正理，然后观待正理，第四个。正理，这四个正理是很重要的，所以宗喀巴大师说就这样说过的意思，就是特别正了日本心思，您的程度最新热当的意思，就是特别正了日本心，您的程度最新热当的意思，您的程度最新热当的意思，就是特别正了日本心思，我们所闻到的那个部分。用四个正理来观察，这个很重要。然后我就请看让你们看的那个西藏的那个兰州仁波切，他用四个正理来对善知识的一个那个展出佛一样的一个信心，用四个理正理来证明。很好，这些理论，我们的善知识，我们的善事，是佛，因为四个正理证明他是佛，自然正理，作什么？第二个作用正理，第三个观待作正理，第四个正成正理。去一个这个吧，叫几位这个吧，对位这个吧，贴位这个吧，是这样，藏文里面这四个，这个四个正理来证明善知是佛，善知是佛，那我们这个在下课以后再讲这些问题上，先讲太多了，听太多了。先休息一下30分钟，然后我们把它要好好的回向，回向是很重要的啊，回向有很多很多方法，我们就用这个，怎么说用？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不愿罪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还有那个四个，四弘誓愿，众生无边誓愿度，烦恼无尽誓愿断。
法门无量誓愿学，佛道无上誓愿成。